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优体育，我是黄锦瑜，很高兴又请到我们的老朋友刘建欧 James 刘来到节目中。James 你好。你好 ，Teresa 你好。各位观众朋友，不知道你还记不记得哦，上个礼拜我们聊到了、美国大学的足球赛哦，那很精彩，也很刺激。我们终于看到了谁拿到冠军了、那我们在这里、真的是、恭喜阿拉巴马队，因为是如我们预期中没有失误拿到了冠军。那么看完了美国大学的那个足球冠亚军赛，接下来呢就正式进入了职业的足球赛了。那我们就请 James 来跟我们聊一聊接下来要发生的一些赛事。上礼拜呢，这个 NFL 的 playoff 终于这个尘埃落定、结果呢有几场比较出人意外的比赛、其中一场就是 Tennessee 的 Titans 居然以一分之差击败了比较被看好的 Kansas City 的 Chiefs 22-21，气走了 Chiefs， 真的是气走了，活生生气走了。那个这个一分的险胜其实是非常精彩的哦。建士可不可以简单的跟我们讲一下这个一分这中间是怎么险胜的？因为这个在这个、前半场的时候，这个 Chiefs 领先18分，是就大家觉得说应该是 Kansas Chiefs 应该是没问题，可以保住进入 Playoff 这个。这个进入这个 AFC 的这个冠夺这个争霸这 Division 争霸战里面，结果没想到后来居然被翻盘了。其中很奇妙的，在第三个 quarter 的时候，是、还有六分钟，在六码外面，这个 quarterback 这个 Mariota、一个丢球，对，被人家挡下来，好巧不巧，居然那个挡下来球掉到那个 quarterback Mariota 的这个手中。还掉的真是好位置，对，结果冲进去是就是 touchdown， 就从此就开启了这个，这个 Titans 一个几个传球激发了士气，这样 running back 的这个大阵、居然反败为胜，是呀。那么说到，所以我要讲、很多时候足球真的也有天意。是，谁该气走谁是，对，真的是哦，很难说。对，那么说到他们哦，那就不得不说另外一队了、uh-huh. 就是那个 Saints 对那个 Panthers。 OK， 这 NFC 另外一场 playoff game 里面，当然我们一直认为是这个 Panthers 比较胜算多一点，很多球评都是他比较多，对，结果呢他也是因为自己的这个 quarterback 的传球和接球手的失误、加上 Saints 的防守、非常优秀，是的，然后也让这个 Saints 这个梦断这个他们自己的主场，非常可惜、非常可惜哦。那么这两场球赛看完以后，我们知道呢接下来呢就是要进入 division 的了，对、不管是 AFC division 的这个最后谁能够脱颖而出，是代表 AFC 跟 NFC 来争夺 Super Bowl 的冠军赛，对，就我们两个礼拜后就见分晓。那你可不可以简单就跟我们讲一下接下来的这个 weekend 呢，在 AFC 或 NFC 里面呢，什么样的赛事或谁比较有胜算？就当然这里面大家一直看好 AFC 里面还是英格兰的这个 Patriots、还是最有机会、拿到这个最后的这个 AFC 的这个冠军争霸战的挑战权。是 NFC 里面呢当然是 Vikings 还是最被看好、所以我们可能要拭目以待。这样子有没有、有可能哪一批有黑马的姿态？Steelers 一直也是被看好、当然这里面呢在过去在这个所谓、在这个季后赛之前的各队的交锋里面、有很多的球队也是被对方翻盘打败的，是、譬如像这个 Jacksonville 的 Jaguars 打败过 Pittsburgh 的 Steelers、这是在两队重新相逢、到底鹿是谁手还不知道，狭路相逢、对对对，就让我们拭目以待。那看起来我们接下来的几个 weekend 呢都有很精彩的那个美式足球赛可以看、对、那么说完这个美式足球、其实、我们知道在这个美式足球赛里面、除了球员的这个中间的交换啊，或者是换队以外、那另外当然受人瞩目的大概还有教练、那么最近好像在 Raiders 就有一个、就是教练的一个新闻、那我们请 James 来跟我们说说看。我们在这个打完这个 NFL 的这个所谓正规赛之后、有五个 coach 被 fired 掉所以变成就是说、这个所谓商业化的职业运动
还是以胜负决定一切，是有胜负决定观众，决定票房，决定收入，是那教练的位置保不保就看这个胜负的成绩，这个胜负的战绩，对，然后这个很不幸的 Raiders 这个教练、Jack Del Rio、因为前年的战绩不错、对不对，包括他的 quarterback表现很好，还不错、结果今年居然大失所长，都失常，失望，两位都失常，对，就被 fire 掉。是，那么换进来的新教练呢？哇，这个是可是 大新闻了、就是 John Gruden、回锅，20年以前的教练回锅，重新到 Raiders 教练。最新闻性最高的是 Raiders 老板给他一个合约，一个大合约，一个大合约。10年的合约，很长的一个合约，是$100 million。对，这个平均一年是$10 million。好像这个金额也是好像蛮创纪录的一个金额、对，那目前呢，在一般 NFL 球员、教练里面呢，大概高薪的大概$8 million左右。那就算这个 New England 的 Patriot 的教练啊，拥有很多冠军讲座的，对，拿个五个冠军的 Belichick。才拿$7.5 million，那居然给这个 John Gruden $10 million，哇，这震惊整个业界，震惊哦！我想哦，震惊不只是在美式足球业哦，好像这个地震哦，也震到了那个 NBA 哦。对，如果那个这个 Warriors 的教练 Steve Kerr 听到以后说，哇，他才拿过一个 NBA 的冠军，我可是拿过2个 NBA 的冠军，是，那我才$5 million，对，就刚好今年呢，2018年 Steve Kerr 的这个 coach 的 contract 要 renew 哦，对，他就开始喊话了，是，那也下一个大新闻，搞不好会成为下一个大新闻。对，如果 Warriors 今年再拿到 NBA 的冠军、他到底是应该 renew、多少给他的 salary 还是合理、这也是会成为我们下一次的焦点话题哦。那也可以让观众在观赏球赛 之余哦，一些花絮，来增加一些看球赛的乐趣哦。那么说到金钱的这个部分哦，当然这个有得就有舍哦，那有拿，其实也有很多在运动场上的人呢，他们也很乐意的、把他们所得到的、再回馈给社会上的人哦。那么就让 James 来告诉我们目前一个最大的新闻的舍出去的人。上礼拜当最大的新闻，我看得起来最有社会意义的，就是、Warriors 的这个 Kevin Durant， 是上周末捐那个$3 million to University of Texas， 是呀、yeah。那他捐这个的的动机呢？因为我知道他是校友，但是其实他其实只当了一年很短的校友、对，他14岁就被选上参加 UT。所以这个请 James 来告诉我们一下，好，就是说当他做这样的一个动作的时候、在 Kevin Durant 上面他其实是背后的含义是什么，还有就是他自己本身说了一些什么样子的、一个动机。虽然这个、KD 在这个 University of Texas 做了一年，打了一年的球、但是他最后讲说，我这一个人在过去之前的打篮球、但是我参加 UT 以后，他教会我怎么样去思考人生，是要兄弟的关系，是兄弟的情谊，我怎么处理、人生的很多的问题、让我思想上面有很大的改进，才会成为今天的我。所以 KD 呢，抱了一个感恩的心情，把他的这个所得捐不会给他的母校、然后呢重建改善他们的过去的这个所谓、篮球这个大厅的整个体育的设施，一些设施设备、设备、包括了教员的发展的基金、他的做出奉献，他很感谢这个学校过去给他的教导，那才有今天的自己。是，我想就是说真的是给我们一个非常正面的教育哦，也告诉我们就是说其实有很多人也带着一个感恩的心哦，来回馈、曾经、拿到的资源也好，曾经得过的帮助哦。我觉得也谢谢 James 今天就是帮我们提到这件事情，让我们知道、在看运动的时候，还有就是在我们周围我们从事运动的时候，我们看的不仅是球技哦，还有所谓的球品，对，他能够数算恩典，然后把他的金钱很有效的使用，
能够影响一个世代大一个世代下去，是，这是很好的楷模。对，我想也是一个很好的前人种树，以后后人可以乘凉的一个榜样呀。各位观众朋友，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们就只能聊到这里了。那请您持续关注我们优体育，我们接下来会有更精彩的体育赛事跟您分享。今天也非常谢谢 James 来到我们节目中， James 谢谢你，谢谢各位观众朋友，别忘记喽，我们下周见，再见，拜拜。